本实验室是智慧化自动加工类产线实验室，主要成立的目的是因应现在产业界对于工业4.0及智慧制造的人才还有技术的需求增加，由教育部的经费补助成立这个智慧化加工类产线的平台。透过这个平台，我们可以去做智慧机械的人才培训，还有专题制作，还有可以跟厂商进行一些技术的产学合作。在智慧制造里面，最重要的是感测器。感测器一般通常非常昂贵，透过跟工研院合作，由工研院提供国产感测器，由本实验室加装到产线，作为加工的应用及后端应用软体的开发，所以让这个场域变成一个产官学研、人才培训及技术开发的场域。